苗族有一个支系，经常让人傻傻的分不清，那就是花苗。花苗又分大花苗和小花苗，但这个不严谨的他称，在不同地区指代的苗族服饰和习俗差异都很大。大花苗就是前面姐妹分享过的阿莽苗族，今天讲的小花苗特指六合冲支系，它和大花苗、木梳苗关系非常近，近200-300年才产生的分化。小花苗聚居在黔西北、鹤章水城、纳雍织金等地，说西部苗语的川黔滇次方言，服饰以刺绣、蜡染为主，典型的代表就是刺绣精巧紧密的花被。它和大花苗一样，看似复杂，其实结构严谨，不仅保暖御寒，还包含着丰富的几何原理，巧夺天工。古歌传唱上面的涡旋纹和回字纹象征祖先蚩尤的五城和离城。此外，它还包含着天地、山川、田园，承载着苗族的迁徙历史、生活习俗和图腾文化。从背后看，就像一只灵动的蝴蝶。他们的芦笙舞滚山猪非常的出名，风格粗犷豪放，动作高难惊险。每年的2月初10，他们都会去花树底下跳花坡，祈求丰年，祭祀祖先，邂逅恋人。从前，如果哪个小伙看上了心灵手巧的姑娘，就会在篝火晚会上去扯花被，隔天送还。如果姑娘收回就没戏，如果姑娘不收回，那花被就是定情信物了。你敢不敢来试一试？